呢没有这边他们没有领全年的薪水，是最忠实的员工它并不是被那个淋累，或者是说吃的比较少，它还是愿意的配这样。他们也曾经那个下过蛋，但是呢，因为不晓得是气候关系还是怎么样，他们对蛋的关注出来。有来吗？快跑走了，那我们等他一下好了你滑得那么辛苦5公斤的力量只吃了3公斤的这个饲料回来了，很不划算。你上到8点才食嘞？暗时啊哟，才食。天无天，这足贵的啊，这足贵的。我叫包啊，这来吃。免啦，我人家中昼叫伊面做。快送。芋头要钱啊，可快。因为它野生的。因是咱遮饲的，无啊，伊家己走来，你走来这样1000年拢不负责任的，不负责任的1000年不负责，这个去抓这个鸭子来演。哦，那样，自己跑来的，那就听那个比赛。怪鱼啊，对，这要做这。